大家好，现在故事进入第二阶段了。这里鸭子巫师要满足小猫的愿望，送它去月亮上去。送去月亮，在 Scratch 里其实可以使用切换舞台背景来实现。选中舞台，点击这里进去它的背景面板。现在我们可以看到两个背景了，一个是默认的空白背景，一个是之前添加的卧室背景。还记得吗？一个舞台可以有多个背景，但同时只能显示一个。现在我们来添加月亮背景，大家可以点击这里的按钮添加背景。这个按钮和之前的这边添加背景的按钮是一模一样的。在背景库中，我们要选择月亮背景。我们可以看到有很多背景，有个简单办法就是选择上边的太空一栏，这样可以过滤掉非太空的背景。好，我们把月亮背景添加进去。对了，让我们顺便把海底背景也添加进来吧。选择水下，把第二个海底背景加进来。大家仔细看舞台，现在舞台上是刚刚添加的海底背景，而故事一开始是卧室背景才对。我们当然可以在这里选中想要显示的背景，但在运行程序时，该怎样做才能按照故事流程切换背景呢？程序运行的时候，我们可没有办法手动这样选择。办法当然是有的。Scratch 里有专门的积木切换背景，保持选中舞台，然后在它的代码区域把一个当绿旗被点击拖进来，然后在外观栏里把切换背景拖进来。程序刚开始时得是卧室背景，点击这里的下拉菜单可以选择想要的背景，然后等待小猫和鸭子说完他们的话，把背景改成月亮。现在难点来了，这个等待积木得等待多久呢？我们可以计算一下。小猫先说：“我好想去旅行啊，2秒。”然后鸭子说：“我是鸭子巫师，我可以满足你的愿望。”这两句话一共是4秒，加前面的就是6秒。小猫再说：“我做梦都想去月亮。”这一下是8秒了。鸭子最后说：“如你所愿。”8秒加2秒，一共是10秒。所以舞台这边得一共等待10秒，才能切换为月亮背景。让我们来运行一下。我好想去旅行啊！我是鸭子巫师，我可以满足你的愿望。我做梦都想去月亮。如你所愿。当当，太棒了！最后果然舞台变成了月亮背景，我们写的代码都是正确的。好了，鸭子成功的把小猫传送到了月亮上。接下来有这么几句对话。小猫说：“太冷了，赶紧回地球吧。”赶紧回地球吧。对了，这里要加个等待积木，等待鸭子说完上面那2句话。鸭子接着说：“如你所愿。”等待加说话。好，我们最后来运行一下。我好想去旅行啊！我是鸭子巫师，我可以满足你的愿望。我做梦都想去月亮。如你所愿。太冷了，赶紧回地球吧。如你所愿。非常好，我们学会了用积木切换背景。接下来又到了作业的时间了，请大家把剩余的故事补完。如果你觉得有疑问，
可以看下节课的解答。我们下节课再见。大家好，这节课我们来解答上节课留下来的作业。我们要完成剩余的故事。小猫抱怨完月亮上太冷之后，鸭子要施展魔法，再次把小猫传送到海里。不用说，这也是通过在舞台中切换背景完成的。选中舞台，在这边我们加入一个等待，然后再加入一个切换背景。这次的背景是海底，等待的时间是4秒，因为小猫和鸭子各说了一句话。到了海底之后，选中小猫角色，小猫会说：“我不会游泳。”先加入一个等待，然后加入一个说话积木，说：“我不会游泳。”等待的时间是2秒，这是等待鸭子之前说的话。然后选中鸭子，鸭子最后回应：“好吧。”这次鸭子已经有点无可奈何了。同样的，要等待2秒钟。海底的对话结束了，回去舞台。这里有最后一次切换背景，加入等待和切换背景积木。最后，鸭子巫师把小猫传送回了卧室。选中小猫，小猫最后会感叹一下。小猫最后的感叹是：“还是家里最好啊。”虽然加这些积木的过程看起来有点绕，但其实自己做的时候就会发现，其实还是挺简单的。自己脑海里过一遍剧本，按照剧本添加对话积木和切换背景，就一点都不难。好，最后我们来欣赏一遍完整的故事。我好想去旅行啊！我是鸭子巫师，我可以满足你的愿望。我做梦都想去月亮。如你所愿。太冷了，赶紧回地球吧。如你所愿。我不会游泳。好吧。还是家里最好啊。这个故事就这么完结了，还是挺有意思的吧。通过故事的后半段，我们学会了切换背景这个积木。请大家按照课程做好完整的故事。我们下节课来给故事添加一些音效。大家好，欢迎回来。这节课我们给这个故事添加一些音效。什么是音效呢？大家如果看过动画片或者玩过游戏的话，就会知道，里面的人物做某些特定动作时，往往会有配合这个动作的音效响起来。我们这个故事也同样如此。鸭子巫师会施展魔法，把小猫传送到不同的地方。这个施展魔法的瞬间，就很适合放一个释放魔法的特效。我们现在就来做这个。其实 Scratch 是非常擅长添加音效的，同时也自带了很多声音。我们选中舞台，来这边找到声音面板，可以在这里添加声音。这里有个题外话，为什么要在舞台中添加音效呢？我们不是还有小猫和鸭子巫师这2个角色吗？为什么不在他们这里添加？我这么做当然是有原因的。原因很简单，因为我们是在舞台中切换背景的，所以在切换背景的同时，播放一个音效是非常顺理成章的。好，解释就到这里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声音面板。大家已经可以看到，这里已经自带了一个音效了。
我们来听听这个自带的音效效果如何。点击这里的播放键就可以听到声音，好像不怎么样，这个声音不适合放在施展魔法的情景里。没关系，我们可以去 Scratch 的声音库里找找看。Scratch 准备了很多素材，之前我们已经用到了角色库里的角色，背景库里的背景。同样的，点击这个按钮就可以到声音库里。这里有很多声音啊，看起来不太好找，有时候选择太多也是一件麻烦的事。我们可以点击上方的效果标签来过滤掉不要的，因为我们找的是施展魔法的效果音。用鼠标移到这些效果音上方，就可以直接听到声音。我们来找找看。这个不太适合，这个也不太好，这个就有点搞笑了。其实呢，老师已经有一个中意的效果音了，叫做 Magic Spell， 翻译成中文就是魔法咒语的声音。在这里我们来听一下，不错吧？大家记住这个 Magic Spell 的效果音，单击把它添加进去。添加后，这个效果音就到了声音面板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我们回到代码面板，在切换背景时，我们应该播放刚才那个魔法咒语的声音了。大家去声音这一栏，找到这个播放声音的积木，注意不是这个播放声音直到播放完毕的积木。我们把这个声音拖进来，放在切换背景前，在下拉菜单中选择 Magic Spell。 我们一共切换了3次背景，每次都要播放这个声音。对了，一开始不需要，为什么？因为一开始是默认的卧室啊，这里不需要鸭子施展魔法，当然就没有效果音了。现在可以试试听听看了。我好想去旅行啊！我是鸭子巫师，我可以满足你的愿望。我做梦都想去月亮。如你所愿。太冷了，赶紧回地球吧。如你所愿。我不会游泳。好吧。还是家里最好啊。非常不错吧？加入了效果音之后，切换背景自然流畅了不少，不那么突兀了。这节课就到这里，我们学会了使用播放音乐的积木。到了这里，我们就把小猫爱旅行的小故事全部讲完了。有兴趣的同学可以试着拓展一下，再加点剧情，甚至再添加几个角色，把这个故事变得更有趣。好，我们下一章再见。